艾克，你爸妈还好吗？你当时要是同意我帮他们一把该多好！贾娜，我们最需要你的时候你在哪里？虽然你很好玩，金克斯，可你只是在浪费自己的时间还有才华。辛基德，我们本来可以一起合作的，可惜了。你已经忘了是谁出钱捧你的了，维克托。泽利，要是我的父母活到今天，可能我会像你一样，又穷又可怜。30年前，有2名炼金师被人杀了，卡米尔，你记得有这事儿吗？趁你还活着，赶紧把号召团结的破歌唱完吧，叛徒！喂，不管你叫得多凶，咬得多狠，狗永远是宠物。皮城人，我要扼住皮城的喉咙，大笑着看你们窒息而死。斯维因，皮尔特沃夫会归于我所有，不是诺克萨斯。萨米拉，帮你做枪的人是我资助的，所以你的枪本质上是我的。很好，这事儿做成经营费用就好了，我们没必要做对手。我会让你改主意的，就别浪费我的时间了，好吗？你敢跟我作对，胆子倒是不小。你认识我吗？不认识的话，就让你好好认识一下。如果你不是替我卖命的，就是来送死的。只要激励措施得当，你总会来投奔我的。我比较喜欢恶意收购，你多包涵。亲爱的，很遗憾你是个消耗品。海克斯科技也帮不了你，麻烦你替我向我父母问声好。永远别招惹格拉斯克夫人，我的利润来自你的亏损。啊，进步的代价！海克斯科技有这本事吗？做生意就是这样的。可怜的小东西，你不配过好日子，这就是为什么我的产品全是5星级的精品。我从来不会后悔，但肯定有人会。我不做亏本生意，所以你要给我你的忠诚。人尽皆知，格拉斯克夫人向来慷慨，干得不错，我的宠物。日后我会找你帮我办事的。不用谢，忠诚就有回报。你现在欠我的了，是谁为你雪中送炭的？你可别忘了，我父母要是还活着，肯定会非常自豪。工作永远没有尽头，而我深爱我的工作。我会逼你杀掉你爱的人，没有什么武器比这句话更有威慑力。你为什么非得一直这么讨厌？我说，一瓶生命药水值多少钱？1000斤够吗？亲爱的，快滚吧，去求老天把你变得更幽默一些。哦，我喜欢。管事的人不一定时刻都要待在工房里，衣服是不是脏了？啊。那我就得换一整套新的了。好了，我的会计马上就要哭了。啊，我得换个呼吸器了。我希望等我回来的时候能看到你们在正常推进。终于，我能和他们团聚了。这台机器最好是打不坏的，否则有人就要倒霉了。血债是最难还的，但是恰巧我最擅长这事儿。现在是收账的时候了，我还没看到皮尔特沃夫的覆灭就死不了，还是出了点差错。我会让他们忘掉我走路不稳的样子。他们该好好感谢我。
我喜欢付出，也比明智的投资，慈善之举，有人会需要的。啊，又到了我最爱的环节，产品测试，杀人还是救人，只取决于剂量大小。我现在就来展示。我还记得从前在地沟的时候，可怜的小姑娘什么都没有。再看看我现在，这么说吧，我得收购一些企业，再解决掉一座城市，所以咱们速战速决，替我卖命或是拼死作对，哼，都没区别。每个人最后都会归我掌控，每个赶时髦的皮城人都至少有一件我的产品。这些人太自负了，也太天真了。钱买不到幸福，只有生来富有的人才会这么说。我一般会给人两个方案，按我说的做，或者是多一些步骤，再按我说的做。我父母当年给人治病时分文不取，所以我们就一无所有了，很善良，也很蠢。我用免费的呼吸器换来了祖安的忠诚，哼。一本万利的生意，皮城人热衷香水，可祖安人就连呼吸都是奢侈。我喜欢我的城市，但如果要把祖安当煤烧了，呛死皮城的人，我没意见。做穷人其实很贵，但是当你有钱了，他们就会把东西白送给你。辛苦的劳动本身就是奖励。开玩笑的，钱才是。在祖安经营多年，回报越来越可观了。先有牺牲，才有进步。只是很少有人愿意牺牲。这台机器和其他人一样，是我的祖宗。每笔账都要算，没有一笔可以算了。谁说炼金科技就一定不美观的？这里的空气太凉了，别的男爵都很忌惮我的势力，他们很识趣。我能掌权，并不是因为运气好。皮尔特沃夫欠我的，我全都会找回来。皮尔特沃夫不配拥有日之门，祖安理应拥有更多。大多数炼金男爵其实都是上位失败的走狗，除了名字，我的父母什么也没留给我。而现在这个名字价值千万，其实我根本不用干脏活，但我只是喜欢。要做大事业，可不能满足于够用就行。富人立法，再让政客们执行。祖安并不在皮城之下，不管外表看起来是什么样的，有野心不叫贪婪，只有弱者才需要竞争。我一直在赢。以前我也有对手，但现在都是我的合作伙伴。给饿了的人扔一些垃圾，他们就会感激你的盛情款待。在我之前，从来没人想过要扶持炼金科技。谁能控制日之门，谁就掌控了全世界。权力当然可以买到，就跟忠诚一样。这条手臂我很喜欢。靠边站，蛆虫！别挡我的路，滚开！马上！这是命令，给他们好看，好好干活，证明你的价值吧。他们要出血了，你知道该怎么做。别让我说第二遍，我晚点给你账单。这就叫合作。把水搅浑，全部带走，享受痛苦。我的最新产品，现在你要替我卖命了。新的合作伙伴这就来了，有进步了，准备控制局面。浪费我的时间，去干点正事儿吧，别碰我的衣服。我说你就做，废物，开始裁员了，窒息吧，
最高等级的炼金科技。我很忙的，为我你要现身。深呼吸，你能憋多久呢？你开始贬值了，毫无价值的渣子，钱说了算。